这种自行车的车轮直径是28英寸，又因为在自行车的车把和车座之间有一根横杠，所以也叫28大杠。那么这条横杠具体有什么作用呢？从28自行车车身的构造可以看出，横杠与下面的2条斜支杠共同组成了一个三角形。这样的设计可以使车身更稳固，承重更好，不易折损，并且过去自行车使用的钢材不像今天那么可靠，横杠也有助于提高车身的质量。当时人们出行载人载货全靠一辆28自行车，既然横杠这么重要，为什么横杠自行车却越来越少了呢？因为随着自行车的普及，更多女性也加入了自行车大军，但穿着裙子的她们不能像男士那样抬腿上车，而且她们对自行车的要求更多是一种出行，在承重和速度方面没有那么大的追求，所以慢慢就有了一种斜杠或者无横杠的自行车。再加上自行